伴侣的键盘是脉冲的 J75， 这把键盘是75%的一个配列。这把键盘它的一个上盖采用的是纯 CNC 阳极喷砂铝制的一个材质，加上塑料的一个底壳组合起来，整个键盘的一个做工还是比较精细的，在拼接处没有看到有明显的缝隙。键盘的一个开关、充电口都是放置在顶部这个地方。接下来再来看一下这把键盘的一个外观了。这个键盘是有多个颜色可以进行选择，我选的这个是银龙配色。键盘有一个比较好玩的地方，就是它的这个旋钮可以跟键帽进行切换。我自己平时喜欢用这种多媒体旋钮，这样调节音量的话就会比较方便一些了。不过有个小问题，就是它这个多媒体旋钮安装上去以后会有点小突出。这把键盘它的一个结构以及堆料上面都是比较足的，就比如说像消音棉啊、轴下垫、声优垫这些都给你配置上。整个键盘的一个手感反馈会比较偏硬一些。在轴体方面也是有多个轴体可以进行选择，我自己选的这个是夜银轴，这个是段落轴体，整个轴体是这种比较通透的一个材质。这个轴体给我的感觉有点像轻轴的一个触感。下面录了一段打字音，大家感受一下。整体的一个体验手感还是比较不错的，不过它的这个声音会有点偏大，个人不太建议在宿舍或者在办公室选择这个轴体。接下来再来看一下这个键盘的一个 RGB 氛围灯了，开上以后确实还是比较好看的。键盘底部的话还有环绕灯带，这样可以很好的让灯光倒映在桌面上面。其实如果想要性价比高一点的话，可以选择无环绕灯带这个版本会比较好一些，只要299起。1毫秒超低的一个延时，平时打字或者游戏都是没有问题的。电池容量上面是8000毫安的一个电池，平时开着灯光也可以用很长一段时间。整体来说，脉冲这一款 J75 它的一个综合性能表现都是比较好的。如果你要选择的话，我个人建议你选择无环绕灯的一个版本就可以了。